国姓乡长青学院老人大学喜物爱物资源创意手作班近日办理成果展的活动，国姓乡公所社会科长表示，透过老人大学也希望用丰富的课程来鼓励长辈多走到社区活动，来到社区学习。很高兴，今天大起的成果展就是老人大学成果展，那我们等一下也会看到大家老人的作品，那这些都充满了一些乐趣童趣，它让老人家可以用手之动手之外，然后可以想想怎么做会更漂亮，然后他们做了一个就是可以花台，可以种那个现在非常疗愈的多肉植物，然后这些老人家都非常有兴趣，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样子 的活动让老人家更参与社区的活动，然后让老人能乐在学习。指导老师赖良英表示，这学期的课程是教导长辈利用一些可以再利用的物品来制作成有用的成品，目的也是要推行环保观念，并且让老人家有更多的想象空间来发挥他们的创意。这次的课程呢，我是觉得说我们必须惜物爱物，现在是提倡我们那个环保热爱地球啊，所以我就是用一些不要的不能使用的东西，我们再把它回收，然后再重新创造它的创意，比如说用种子，植物的种子粘成花，或者是用一些中药材然后做成一个蚊香。蚊香如果你弄着平摆着就不好点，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蚊香座台，又很漂亮，既美观又好看。然后或者是用那个餐巾纸然后去做图画，让老人家有更多的想象空间，有更多的发挥创意这样子。副议长潘一泉肯定国姓乡公所办理老人大学鼓励长辈终身学习的用心，也希望未来老人大学的课程能够持续的来办理，丰富长辈们的生活。记者陈维一国姓乡采访报道。